杀我儿！今日你不死，老夫不休！急什么？黄泉路上有你陪着，想来他倒也不寂寞。不可思议，真是不可思议！这小子不仅毫发无伤地通关了玄灵塔，现下我甚至可以感受到他此刻周身的天道之力，丝毫不输关如海。看来我们还是小看了他几分。阵方弟子5位，随我速助师尊。是，岂有此理！祭天宗宗规严明，岂容人在此大开杀戒？等等，那是……且慢！那是宗门禁术，九杀阵。九杀阵，顾思义杀气甚重，一旦起阵，方圆百里之人，若修为不足，便极易产生幻觉，心情大变。我好像看到我太奶了。杀！我杀了你！我的头要炸了！关如海，还不快住手！九杀阵乃祭天宗禁术，你竟敢私自修炼！原本我还不想这么快出手，但今日我儿之仇必报，这祭天宗也是时候易主了。天衣不误！乌鸦长老，红阳长老，关如海，你这般放肆，简直罪无可恕！关如海，速速束手就擒！胜者为王，败者为后。你们就一起给古玄尘陪葬去吧。古玄尘，无论你躲到哪里，绝地3000尺，我都不会放过你。爷爷。不好！今日祭天宗便渡不过这一劫数了吧？宗主，这古诀的路数，与关山月、楚青海、韩寿相较，有过之而无不及。祭天宗内藏污纳垢的源头，果然就是你。这武道龙形剑光，为何与之前交手之时，还有方才那一击都截然不同？力量分明是强了数倍。难道你刚刚是在刻意隐藏？这才是你真正的实力。哼，猜得不错，不过你觉悟的也太晚了吧？怎么回事？像是有一股无法抗拒的无形力量压制了我，突然一动也动不了了。都结束了。刚刚发生了什么？我好像也没看清啊。师尊，不必。宗门大比发生的事情，想必大家都清楚。王长老伤得不轻，就让他在行风好好疗伤。乌鸦长老，一会儿还得麻烦你差人送些疗伤的丹药过去。这是自然。所有的事情皆已查明。前正风长老关如海心怀不轨，私自修炼祭天宗禁术。先前韩寿、楚青海所习的邪术禁书，怕是连他们自己都不知道。其实是关如海在暗中设计，幕后操控，其目的便是有朝一日用邪术控制这二人，为他所用。至于关山月，当初他在圣域胡作非为，一桩桩、一件件的荒唐事也已查证。这些事端，也是我平日里过于醉心修炼闭关，疏忽肃清宗门不正风气，才会这般接二连三发生。宗主言重了。众长老不必劝解，身为宗主，我自是责无旁贷，理应自省的。另外，今日祭天宗这一劫得以避过，还得感谢一人。另外，今日祭天宗这一劫得以避过，还得感谢一人。吴公子，
当初关山月为获圣域，是祭天宗之过。我姬长风以茶代酒，多谢你不计前嫌，及时出手相助。宗主，你何须向一个晚辈行如此大礼？是啊，宗主。另外，我知古公子你并不屑于祭天宗的长老之位，但宗门之内亦还有各类奥秘典籍，所以你可否愿意留在祭天宗？若你愿意，长老之位自不必说，宗门内的公诀典籍你亦可翻阅修习。宗主竟然要许这个后辈祭天宗长老之位！哈，长老之位算什么？你没听到吗？他若答应，便可修习任何公诀典籍。宗主这意思，怕是连天劫公诀都愿意奉上。他会愿意留下来吗？古公子如何？道谢就不必了，这茶本座接下。古公子你这是答应了？太好了！本座何时答应要做你祭天宗的长老？可是方才，本座出手教训关如海，不过是因为他该死。你这茶尚可，既无他事，本座便先走了。哼，这小子好大的威风！嘘，你小声点儿。原来他如此不愿意留下来吗？自来到无上神界，还不曾听闻本座其他徒儿的消息。说来，也不知小世界中的大家如何了。为何突然震动？莫非这小世界是感知到本座修为的进一步提升，开始苏醒了？进去一看便知。先前本座进入这里，尚才初战也。如今长势愈发好了，只是方才小世界的震动，原来并非是因为大家开始苏醒了吗？看来是本座想错了。古公子，这是天元，是你在说话？是我。不久前，我发现自己又凝结出了意识，并感觉到似乎有一股温暖的天道之力在修复原本已经受损的元神。方才我便试着感应这股天道之力的来源，原来是古公子你。天元，你醒了，那其他人？自我醒来，便尚未看到他人。听古公子之意，大家也在此处。古公子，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我记得当初我们明明都已经葬身于圣域。是小萌。小萌？当初幸得大家散去一身修为相助，本座才得以突破圣王境，击退那关山月。原以为本座再也见不到你们了，在即将承受天雷劫飞升无上神界之际，小萌却突然出现。他告诉本座，他已集齐你们的元神碎片，用自己的生命将其化为生命的种子。而本座只要不断提升修为，以天道之力灌溉这些种子，总有一天，我们便能重聚。天元，如今本座已在无上神界提升至化神境，杀了关山月，而你们此刻，便是在本座开辟的小世界内。原来如此，难怪当初元神溃散之际，我隐隐约约听到了小萌的声音。想不到小萌竟也做出了如此大的牺牲。只是本座有一事不解，为何小世界中只有你苏醒？天元，你可知晓？方才古公子说完，我便细细感应了下，在我的四周，确实隐隐有大家的气息正在逐渐聚拢。想来无需太久，大家便都能回来了。如此甚好，那你们何时可修成人形？这怕是难了，除非能有天元阁的一件宝物。是何宝物？我虽来自无上神界天元阁，但早早便被雷霆老君抓住囚在圣域，对天元阁也知之甚少。不过是偶然听说其有一宝有重塑散魂肉身之效，其实是真是假也未可知。如今大家得以重聚，已是万幸，天元已经满足了，古公子勿要再涉险了。天元阁吗？
顾玄尘，你这就离开祭天宗啊？就不和莫无涯那个小老头，还有莫如雪那丫头辞个别？天下无不散的宴席，何必拖泥带水？顾玄尘，顾玄尘，等我！哦，是莫如雪啊，竟这般着急，看来你小子一时半会儿是走不了喽。何事如此慌张？是爷爷他被天元阁的人带走了。又是天元阁。在这无上神界，世人皆知我祭天宗是一大宗门，但其实还有一天元阁已悄然崛起。原本天元阁是远远不如祭天宗的，但近几年来，天元阁强者辈出，尤善武道。对比之下，祭天宗虽负盛名，却一直在止步不前。只不过天元阁一直对外韬光养晦，否则若论实力，祭天宗其实已经连跟天元阁平起平坐的资格都没有了。而这次带走无涯长老的，便是天元阁武神峰的峰主祁连空。哼，祁连空这个老东西，他每次来祭天宗，说是拉近两派关系，但总要拿走些东西。无奈他分寸总是把握得甚好，叫人没理由发作，否则倒成了祭天宗惹事。祁连空可是只老狐狸，祭天宗如今本就不如天元阁，再加上与关如海一战后实力受损，更不便正面起冲突。这次他说要借走无涯长老去天元阁为他们炼丹，无涯长老也只得去，更何况天元阁还搬出了南域神会。南域神会在即，为了到时替我们这南域松州争得利益，天元阁正抓紧时间炼丹备战。不过这一家之力终究有限，所以还请祭天宗能借无涯长老一些时日。想必祭宗主是不会拒绝的吧？南域神会又是何物？南域神会是南域最为重要的一场盛会。无上神界南域有13州，其中祭天宗、天元阁还有其余5派坐落于松州。整个南域每10年都会有一场主州之争，若是能成为第一，其州内所有势力便都将拥有未来10年南域地心的探索权。毕竟南域地心可隐藏着南域最好的武修资源，是南域各方势力以及各方强者争夺的核心。那天元阁既实力强大，怎的连个出色的炼丹师都没有？怕不只是为了这所谓的南域神会吧？古公子猜得不错，其实他们带走无涯长老，还是因为古公子你。因为本座。当初古公子炼制出9龙神丹，龙族头影大现，惊动整个祭天宗的同时，也让多事之人传了出去，竟传成了无涯长老炼制出了神丹。想来他们是得知了此事，又得知了关如海叛门我与各位长老受伤一事，这才如今日这般肆无忌惮。哼，他们明面上是想要宗门互助，其实就是想趁机扣下无涯长老，为他们提供源源不断的神丹。细细想来，只怕无涯长老炼制不出神丹，天元阁的人却当他是蓄意藏私，做出什么也未可知。天元阁吗？那本座便去上一趟，亲自将无涯长老带回。啊！古公子，你说的可当真？顾玄尘，你真的愿意去把爷爷带回来？这其中也有本座的缘由，本座自然不会置之不理。本座本就要为天元、小梦他们闯一闯，还正愁着没有门路摸一摸他们的底细。既是他们主动找上门来，不如顺势而为。不过本座过去应需些时日，不知无涯长老能坚持多久？此事古公子无需担心，无涯长老毕竟也是丹峰的一峰之主，
又对你之前龙祖投影的气息有所感悟，拖个半月1月，绰绰有余。此事牵扯诸多南域利益，未免事态愈发复杂，还望古公子不要过早暴露身份，可以无涯长老的后人身份前去。好。古玄尘，爷爷，你们一定要平安啊！无涯小老头来自于这洛阳城，姬长风既然让你以他后人身份混入天元阁，就得对洛阳城有所了解。不过嘛，这时间有限，小子，任你本事通天，怕也来不及在这茫茫人海里找出个洛阳城百事通哦。城主府又张贴什么告示呢？哎呦，别急我，让让。这上面写的什么呀？为了恭贺城主寿诞，现特招一人整理城史，编撰史书呢。哦，城史，原来还要招人编纂城史啊！洛阳城这么多年了，这日积月累的史料一定不少。城主府也不说明报酬，哪有傻子吃力不讨好干？这事儿啊，搞什么？居然真的有傻子！你懂什么呀？看来啊，又是一个想找机会去城主府当女婿的。行了，进大堂等着吧。里头还有9人和你一起，一会儿自然有人来吩咐你们要做什么。那是古公子，你怎么会在这里？桑天龙，古公子，我们先借一步说话。小姐到。是许小姐来了，快看快看！人都到齐了。参见许大小姐。这就是城主府的大小姐。小姐，一共10位，人都齐了。我美吗？美！许小姐，你实在是太美了呀！何止啊，许小姐容颜倾国倾城，哎呀，应说是仙子下凡才对啊！哼，倒让这几个马屁精抢先了。送这几位客人离开。许小姐，你这是为何？是啊，许小姐，干嘛突然赶我们走？编纂史书需凭心静气之人哟。3位，那就请吧。幸好方才差点就上去了。古公子，实不相瞒，我此次正是出门游历，途经洛阳城，听闻洛阳城城主府正招人编纂史书，而这城主府小姐美貌闻名，便来碰碰运气。不过，嘿嘿，要是古公子也看上了这许小姐，我自然不会跟古公子抢。本座对她没兴趣。哎，这是真的？那你……几位公子特意来做客，城主府也没有什么好招待的，飞燕便为大家抚一曲吧。4星琵琶，4星琵琶，这不是许小姐的宝贝法器吗？听说这4星琵琶的音波阵法会使人在不知不觉之中陷入其中，无法自拔呀！这弹曲为何要用法器？看来这一曲不是那么好欣赏了。献丑了。这曲音果真极具诱惑性。刚刚我不是回到清齐国做大官了吗？顾公子，方才我想必是进了这曲音的幻境之中，多谢你捞了我一把。这曲音乍听之下，仿若涓涓细流在诉说故事，实则那一道道纵横交错的阵纹，无时无刻不在演化着精妙的阵法。
小姐，差不多了。在我用着四星琵琶弹奏天域清心咒时，此人虽看起来并不轻松，但依旧能维持清醒，倒有几分能耐。至于他，为何什么表情都没有？许是挨不住，明明早已沉迷其中，只不过尚未倒下罢了。去取凝香丸来，给那位公子服下。是。我不过是想选一灵魂之力强盛之人罢了。若让他再强撑下去，怕是连小命都要交代在这里。还未请教公子名讳。在下桑天龙，见过许大小姐。哇，这事终于结束了。要不是古公子出手，我怕是也早就倒下了。不知三公子可愿意留下帮我的忙？我留下来？我这完全是借了古公子的东风才撑了这么久，这许小姐为何偏偏选中了我？莫非是因为她觉得我比古公子帅？嘿嘿，这家伙这般看着本座做什么？哼，胆子不小啊，竟敢拉本座做垫脚石！糟了，古公子分明是在气我抢了他的功劳。那接下来就麻烦三……我不愿意。你说什么？三公子既不愿意，为何还要主动接榜入城主府？是想耍着我们玩不成？不是我不愿意，是……完蛋了！许小姐是误会了呀！这古玄尘得罪不起，可这洛阳城城主府我也招惹不起呀。既然不是不愿意，三公子究竟为何拒绝？是有何难言之隐？这报酬我虽未在告示上明说，但也是已经准备好了的，绝不会亏待了三公子。不是因为报酬，是因为现下可谓是进退两难呐。看样子，要是不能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我怕是离不开这儿了。有了！我的意思是，他和我都坚持下来了，这样直接留下我，实在是有些不太公平。三公子，你在说什么？这位公子分明就没有挺过。什么？你要给本座为什么？小姐，他……你竟自行从我的天域清心咒中清醒过来了。本座未曾陷入其中，何来清醒一说？是啊，许小姐，实不相瞒，我不过是路过洛阳城，听闻大小姐你美若天仙，这才斗胆进来一试，看看有没有机会瞧见。方才若不是古公子将一抹天道之力注入我的眉心，我怕是也早已在这曲声中倒下了。你说是因他之故，你才能坚持到现在？可他方才分明面无表情，纹丝不动，俨然一副困于我曲中的模样啊！许小姐切勿动气，这古公子嘛，本就颇有几分世外高人那般喜怒不形于色的神秘感。若真如你所说，他早已元气大伤，又怎能像现在这般英武不凡地坐在这里？这桑天龙拍马屁的功夫可精进不少啊！仔细一看，少连三公子的面色都有几分苍白，而他这模样，的确不像是经受过曲音影响的。好，既如此，秦叔飞燕冒昧，再向古公子讨教讨教，那就让我再好好确认一番。许飞燕营造的新幻境，竟是一片竹林。碧海年年，试问曲，冰轮为谁圆缺？何来诗词之声？倒是比方才那一曲多了几分意趣。弹奏速度突然加快了，在急促的曲音之中，本座感受到有一股凌厉的天道之力正在形成。好，就趁现在。
这位公子，看来你是要输了。是吗？许大小姐，是不是太自信了些？什么？他竟然还没被我这曲音迷惑！小姐，不好，小姐受伤了，速速将此人拿下！这便是你们城主府的待客之道。都住手！多事！本小姐何时要你们出手了？还不快些扶起那位晕倒的公子，扶持他服用凝香丸。是。顾公子的实力我已经领教了，方才是我们城主府冒犯了，但我有一事相求。许小姐可是想说，此次城主府招人并非为了编纂史书，此事隐秘，你怕泄露，这才找了这么一个幌子。你这就看出来了？此事想来还和你方才那法器琵琶有关吧？无论是你最初那曲天域清心咒，还是后面那曲琵琶仙，皆技巧有余，而力量不足，所以一旦遇到对手，极易被反噬。你竟然都看出来了，真是不可思议。既如此，你一定能帮到我。没错，5日之后会有特使来访。我弹着琵琶曲，虽无10成10的把握，却也颇有信心。只是还想更好，所以希望能有一人帮我完善阵盘。阵盘可演化阵诀，一旦炼制成功，使用时便可加强阵法效力，扩大阵法的影响范围。其实我炼制这阵盘已经数月，如今已是最后关头，我的灵魂之力却不够支撑我坚持到最后。顾公子，若你真能助我一臂之力，无论你有什么条件，只要城主府力所能及，必不会推辞。小姐，本座没兴趣。喂，本小姐看你方才说的那些都是猜的吧？所以你才不敢答应本小姐。激将法对本座无用，许小姐请随意。顾奸臣，你不是需要搜集这洛阳城的城史吗？反正他这忙对你来说应该也不难。还需等他5日，麻烦。哎呀，小姐，顾公子就快要走了，你就别嘴硬了。有什么了不起的？哼，我就不信，靠自己还进不了天元阁了。天元阁？莫非5日后你要见的是天元阁的使者？对啊，不然呢？怎么了？这位古公子想必是外地来的吧？其实此处原叫昭安城，后来因为萧凌的隶属于天元阁辖区的洛阳城中出现了一位天才拜入天元阁，势力迅速扩散，并将此处也纳入了洛阳城的版图，成了天元阁的辖区。没错，这洛阳城中谁人不知谁人不晓天元阁，许多青年才俊也以能进入天元阁为荣。我虽是女儿家，但也不甘落于人后。等等，你问这个做什么？不是急着要完善阵盘，本座改主意了，便帮你这个忙。当真？小姐太好了！到了，这里是我们许家的炼器石室，那便是我尚未炼制完成的阵盘器胚。喏，你先看一下这个阵诀，不需要理解，只要能熟悉就好。喂，你干什么？方才也不过一瞬，你竟已经记住了我的阵诀。这行云流水的模样，仿佛这阵诀他早已写过千百遍一般。果然，炼制器胚与炼丹颇为相似，都是将各种材料融合在一起，便能初步成型。且这些蕴含着力量的材料，在融合之时，或许会有一些偏差的，但只要这个偏差不是太大，便不会一直相斥。他这寥寥几笔，看似漫不经心，却可敌我数日之力。在这五上神界，阵法师的等级按照从低到高排，分为1至5星，5星即为顶级阵法师。你是阵法师？若不是阵法师，他根本不可能画得这么纯熟。
且即使是阵法师，初次拿到这个阵图，便这么快就有感悟，他究竟是什么级别的阵法师？并非，阵法师，本座方才不过是突有感悟，随手一试罢了。哎，可是他为什么不承认？罢了，这般深藏不露又神神秘秘的怪人，若不愿意说，我还是不要追问了。小姐，古公子，这些都是洛阳城的历史记载。你愿意帮我，唯一的条件就只是需要这些典籍。若你还有其他要求，不必客气，大可以提出来。足矣。那好吧，既如此，我也不打扰你了，你便专心在此炼制阵盘吧。小翠，我们走。还真是个怪人呢。依照着许飞燕原本的阵诀继续下去，即便是助他完善，依旧是有所不足。喂，你想干什么？只有短短5日，就算你是顶级5星阵法师，也做不了太多。本座既然出手，自然是要做到最佳。恭喜恭喜啊！贺喜许城主300岁寿辰。天龙兄，听说你今日寿辰会有天元使者来，真是羡煞旁人呐！傲天兄客气了，不过是许家曾有先祖进入过天元阁，蒙因于那一系弟子的照顾罢了。天元使者到！天元使者果真来了，快看快看，连天元阁的使者都来贺寿，咱们城主真是好大的面子。哎呀，天元使者远道而来，有失远迎。哼，许城主客气了，我们可是特意来为你祝寿的，你再这么客气，我们可就走了。是啊，毕竟许城主与我们天元阁的关系，谁不知晓？是，来，2位使者这边请。快，去请小姐来。小姐，方才奴婢去问，守门的守卫说，大殿里头还是没有动静，古公子莫不是失败了？不会吧？当时他演绎阵诀是那么厉害，而且我可以感受到从暗室里隐隐溢出的天道之力十分稳定，我相信他。大小姐，天元特使到了，老爷让我来请你去前堂。这么快就来了？小翠，你先跟着过去，拖会儿时间，就说我稍后就到，我这就去找古公子。好，奴婢知道了。开门，我要进去。是。出什么事了？无事，不过是本座方才小试了下这阵盘。太好了，原来你已经炼制成功了。想不到我这阵法完善过后，威力竟如此强。等等，这阵盘上的阵法气息，似乎不是源自于我要你完善的那份阵诀，你擅自改了。不过仔细感应，似乎比我原先的阵诀有着更浓郁的天道之力。只是，这和我的4星琵琶弹奏出的曲调能契合吗？一试便知。好，果真不俗。你说什么？小姐说她稍后再来，简直是胡闹！这丫头真是越来越不像话了。老夫这就亲自去看看，她到底在忙些什么。老爷，怎么响起了琵琶之音？这是飞燕弹的。早就听说许小姐精于琵琶，此曲只应天上有，人间难得几回闻呐。许城主，寿宴开启之前，许大小姐先以琴声传道，实在令人佩服佩服。正是，唯有昆山玉碎，芙蓉泣露，堪比可拟。许城主大恩，我等感激。许小姐的琴技高超，曲中所含韵律可谓是精妙绝伦呐。特使谬赞，小女琴艺不精，见笑了。原来飞燕这孩子是想先以曲音吸引特使注意，我这个当爹的还真是错怪他了。诸位客气了，
今天大家肯赏脸前来，那是看得起我许天龙，能回馈大家一点也是应当的。说来，飞燕何时精进得如此迅速？连天元阁的这2位3星阵法师都如此夸赞，看来今日倒不用费力气引荐了。哎呀，这曲音怎能变得这般激昂？老夫似乎有点受不住了。是啊，我的头好痛。许城主，你家这是？哎呀！来人，速取凝香丸给大家服下。这曲音之中的天道之力太强，境界高的人尚且还能运转公爵扛住，境界若是不够，又未服用凝香丸，根本承受不住啊！飞燕究竟是想干什么？再这样下去，是要团灭所有客人呐！特使，这阵诀与我的4星琵琶竟这般相似，仿佛就是为了契合它发出的每一个音律而生的。精彩，实在是太精彩了！这2道袭来的天道之力颇为凌厉，你不出手？无需。哎呀！住手！飞燕，你还不快住手！啊，爹！啊，2位特使可有受伤？小女实在是太胡闹了，我定会狠狠教训她。天元阁特使怎么来后院了？而且还是这般狼狈的模样。糟了，莫非……飞燕见过2位特使，刚才因为一时有所感悟，未能控制琴音，冒犯了特使，请特使见谅。无故袭击天元阁特使，若是传扬出去，怕是爹爹这城主之位都得丢了。许大小姐天赋非凡，修炼感悟，这是人人都有的情况，何罪之有？是啊，幸好这许天龙及时赶到，否则若真被这小丫头给伤了，未免也太丢天元阁的脸面。我们寿也拜了，寿宴就暂时不参加了。不过关于许大小姐，我们倒有一事想再谈谈。是，我和飞燕这就带2位使者去客房休息。咦，看来我这是因祸得福，进入天元阁有戏呀！古公子今日辛苦了，小姐吩咐不可亏待了您，请古公子入大堂与诸位宾客同乐吧。诸位，方才是大小姐有所感悟，影响到大家了。老爷带2位特使去歇息了，特地嘱咐老奴带话，向诸位宾客致歉。城主言重了，许大小姐能在2位特使驾临之际有所感悟，乃是许大小姐的福分呐。翠姐，哎，有人叫我，古公子稍等，我去就来。啊，那不是之前与我们一同参加比试的小子吗？许小姐的贴身丫鬟居然亲自给她带路，哼，臭不要脸！果然是冲着许小姐来的，简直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嘿嘿，2位消消气，反正现在许小姐也不在，她一个人在那儿，不然我们去找个乐子。好啊！哟，原来是古公子啊！没想到我们又见面了。你们认识本座？哼，你记不得我们几个也就算了，难道连罗文和罗武2位公子你也不认识了吗？就是。哎，那不是罗府2个公子哥吗？听说前几日，这2兄弟同来应聘徐府的城史编纂之职，却输给了一个小白脸，应该就是他吧？如此看来，这俊俏公子是要倒霉喽。本座向来不记无用的东西。哦，此话怎讲？岂有此理！哼，我倒要看看你有什么资本说这句话。今天若不把你打趴下，我们兄弟俩就从这洛阳城消失。是这兄弟俩的绝招，天旋地转。哇！头好晕啊！
天旋地转一旦出招，便会形成极强的灵气漩涡。幸好我早有准备。要知道龙文龙武本身境界虽不高，大人一旦合体出招，其力量堪比化神境后期啊！此招你必败无疑，受死吧！好！绕来绕去的，晃得本座烦躁。等等，这是……狼形剑光，且看这公子早驾驭的游刃有余，难怪一招便秒了罗家兄弟二人的绝招，他绝非池中之物啊！方才你们说，若是输给本座，便从这洛阳城消失，是吗？不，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得罪了您，我们再也不敢了。晚了。何人竟敢在老夫的城主府放肆？你是谁？为何出现在这里？将老夫的寿宴搞得一片狼藉，还惊扰了二位特使。是古公子，爹还不知道他帮我制作阵盘的事情。不过是教训了2只苍蝇。你，爹，不可！这古公子是女儿请来编纂成使的。哼，那又如何？简直胡闹！不好，这家伙惹出这么大的麻烦，让爹在天元特使面前丢脸，爹这是气坏了。且慢，你不是洛阳城的人吗？本座本是游历各地增长见闻，途经此处，听闻许小姐要整理一份史书，便顺便来应聘这份差事。唉，幸好他没把帮我炼制阵盘的事情抖了出来。我说你小子方才怎能把阵仗搞那么大？原来是想借那2蠢货引起天元特使的注意。如此一来，便也无需假扮洛阳城人，也可想办法混入那天元阁了。哼，只怕不完全是这样吧。完了，难不成是露馅了？如果我没猜错的话，只怕是你倾慕许大小姐，借着史书之名接近吧。本座，特使，你说什么呢？老夫怎么不知道？他这是做什么？若是阵盘的事情让2位特使知道了，就不好了。倒不如并这般顺了他们的猜测。这古玄尘可千万不要拆我的台啊！莫非是怕本座说出那阵盘之事？哈哈哈哈，年轻人嘛，除了修炼，谈谈情，说说爱，这也是很正常的嘛。小谷，我们先借一步说话。许小姐展露的天赋，你也知道的。且许家与我天元阁颇有渊源，方才我俩也商议，打算带许小姐前往天元阁。没错，虽然你也符合天元阁招收弟子的标准，但天元阁每5年才向世俗招收1次弟子，许小姐已是特例。至于你嘛，就是可惜了，你这般已练成几招天阶公诀的人才。哼，你们怕是要过4年才能相见了。说来，小谷，你方才使的那招应该是天阶公诀吧？是啊。这2人这般一唱一和，故作姿态，原来是想威胁本座。既如此，本座不如顺手推舟一把。你们说这个？这是……当初本座四处游历，恰巧得到了一部天阶公诀，悟得了那么1星半点。若2位能想办法通融，便再好不过。只是不知有没有这个机会。哼，这是说哪里的话？既然你有这个诚意，我们也不好推拒了，是吧？这小子只悟得1星半点，便如此厉害，这下真是赚了。是啊，小谷，你为了能跟着许大小姐相伴进入我天元阁，当真是有情有义。如此，便辛苦2位了。这般高山，果然是天阶公诀。
算这古玄尘识相，本想着若是他不肯交，你我二人倒是要费些手段了。哼，只可惜是个蠢的，这么轻松就被你我骗得天阶公爵了。哈哈哈哈！哎，那本看着不像是从祭天宗得来的。小子，你何时又得的天阶功法？我怎么不知？哦，不过是本座闲暇时随意写的心得罢了。哼，你小子！古玄尘，你睡了吗？何事？我有话想问你。进来吧。这么晚了，连床铺都尚未动过，他这是一直在休息吗？竟也不觉得困倦。许小姐深夜来找本座，究竟是为何事？咦，怎么突然关心起这家伙了？哎，差点忘了正事。今日你信守承诺，没有将帮我炼制阵盘的事情说出来，多谢。举手之劳，许小姐不必在意。对了，还有一事，不是我故意派人监视你，只是我的丫鬟无意间瞧见天元特使从你手中如获至宝般接过一本公诀，可是真的？确有此事。你的正道远在我之上，且身怀能让天元阁特使这般宝贝的公诀，我实在是想不通，你入虚府，应该不是为了白白帮我的忙吧？你究竟是为何？哎，你不要再告诉我，你单纯是对洛阳城的历史感兴趣，我可不信。不然呢？许小姐觉得是因为什么？说来，若是不知道他能炼制出如此厉害的阵盘，且武技了得，还能随意拿出令特使都垂涎的高级公诀，这理由我也能信几分。可这古玄尘，却也不像是对我虚府权势有所图谋的。莫非，你当真是对我？仔细一想，难怪后来特使也破例让他进入天元阁了。看来，他献公爵是为了能和我一起去。对你什么？难不成他看出本座是在利用他，醉翁之意在于天元阁了？你，没什么，我困了，你也早些歇歇吧。奇怪，就算是看出来了，他反应这么大又是为何？两位特使，我先去和父亲道个别。去好好道别吧。以许小姐的天赋，注定是要进阵风，将来你们1个月能见上1次就不错了。不知天元阁有哪几峰？天元阁内峰中，除了主峰，还有武峰、正峰、丹峰，而余下的则统称为综合峰。掌管主峰的自然是阁主。主峰之下的几大峰，每一大峰都有一位峰主统管。正如大峰之下有许多个小峰，峰主之下是各峰长老，不同小峰由不同长老各自管理。其中，长老中修为相对突出的，一般又称为核心长老。总之，每一大峰只有一位峰主，但可以有很多位长老和核心长老。具体的，等许小姐来了，我们路上再细说。等到了天元阁，我们会引荐许小姐入阵风。至于你，去武峰最合适不过了。这小子将来若是在天元阁混好了，我们可有引路之功。没错，不仅能向宗门讨到不少好处，更重要的是与他的这份交情。武峰。前面便是天元阁了。来了。参见周长老。怎么回事？这才刚到天元阁，还没来得及将他们引荐给几位长老，周长老怎么就已经等在此处了？你是洛阳城城主许天龙的女儿许飞燕吧？就是你将琵琶曲音和法阵相结合的？是的，这位周长老竟知道我。虽不如听闻的那般天才，倒也确实颇有几分天赋。你可愿意入阵风，
跟着我潜心修炼。是，飞燕拜见师傅。好。我不是在做梦吧？百事竟如此顺利。至于你嘛，我收一个也是收，顺便也收下你吧。周长老，其实那个，周长老，你刚收一个爱徒，这就再收一个，未免也太累了吧？哼，我看这小子骨骼惊奇，与我武道更有缘，还是跟着我入武峰吧。哼，为我们天元阁培养优秀弟子是何等荣耀之事，我岂会觉得累？倒是江长老你啊，听说上次新进武峰的那批弟子里，可有好几人是拜入在你的门下，你才更累吧？哼哼，周长老说笑了，毕竟能者多劳，待周长老熬成阵风的核心长老之一，想必也能多收几个弟子了。融合！哎，吵，有什么好吵的？哼，大白天的扰了小老儿的清梦。哦，秦长老，你怎的又喝成这副模样？再这般下去，你们丹峰怕是连你的位置都没有了。哼，可不是，不过是仗着自己岁数大，修为又比我们高些，但你这般荒唐度日，是在吃老本罢了。规矩，规矩能值几个酒钱？说来，你们两个不就是觊觎这小子身上的天阶公诀吗？糟糕，啊！他们怎么都知道古玄尘身上有天阶公诀？你胡说什么？喂，小子，这俩家伙是因为知道你的公诀踏印在密轴之中，心怀不轨。哦，此话怎讲？毛头小子，连这都不知道。密轴传功最大的好处就是修炼之人只需要将灵魂之力探入其中，便能感悟到公诀的奥义。但每一次有灵魂之力探入，密轴的承受力就会变得更弱。没有人知道密轴会不会在下一次被读取之后便力量耗尽而毁掉。这两人这才争着收你为弟子，想第一个查阅。秦长老，你喝醉了，休得胡言乱语，简直是荒谬至极。好酒，此人倒是有些意思。阵风和武峰，你可有想去的？若是你来阵风，你我或许便可一起修炼了。但我又觉得，以你的能力，若是不去武峰，着实可惜。来阵风吧，你们既然认识，也好做个伴。还是来武峰，你纵有天阶功法，无人指点，也只能习得1、2分，不得精髓啊！阵风，武峰，阵风。本座什么？本座要入丹峰。啊？什么？别挡路，别挡路！老夫对收你为徒并无兴趣。小子，你算是找错人了。那可未必。到了。小子，你方才答应老夫的呢？洛阳城以酒闻名，当初本座草草看了几张古籍中所在酿酒之法，现以星辰天机图内培植的6阶奇花异草为原料一试，
倒是不错。这是你的身份令牌，你可自行了解下丹方。这是分发给天元阁弟子的丹药，我每3个月自会给你一次。接下来你就自便吧。好久啊！今日老夫便不醉不休。哎，你小子也有栽跟头的时候，竟认了个糊涂酒鬼当师傅。说来，你身怀天阶公爵的消息，也是在洛阳城那会儿自己提前散播出去的吧？只是他俩分明对你势在必得，却也肯放你跟着老酒鬼。你当时在他们耳边说了什么？实话实说，本座只是坦言，早已把那部天阶公爵给了天元特使。好一招过河拆桥！那2个狗屁特使贪得无厌，这下倒是白忙活一场了。不过，想必你也知道，他们介入天元阁一事图谋你时，其实已动了杀心。所以，我想你说的应该不止这些吧？无他，只是说了本座交出去的其实是2部天阶公爵罢了。修远、明空，你们竟敢不报宗门，私藏天阶公爵！说，另一部呢？还不快交出来！顾玄尘他胡说八道，他分明只交了1部，他一定是包藏祸心，对我们天元阁图谋不轨。是啊，长老，我们当真冤枉啊！还敢嘴硬！看来，此处便是所属丹峰的云淼峰了。天元阁既然想要无涯长老炼制9龙神丹，他自然是在丹峰。不过，这云淼峰的位置，未免也过于偏僻。无涯长老，倒更像是会在丹神峰。说来奇怪，往日丹峰各峰长老每隔一段时间，都要去趟丹神峰切磋炼丹之法。虽说咱们秦长老几乎回回都装醉不去，但几位长老也是回回来云淼峰找的，怎么最近一点消息都没有？你不知道？齐长老前些日子似乎是从天元阁外请了位炼丹师回来，峰主线下可忙得很啊。既有此事，想来此人定是十分重要了，真令人好奇啊。你若是想知道，过了云兽岭去丹神峰打听打听不就行了？快别说了，云兽岭本是我们丹峰种植灵草、养灵兽之地，但听说最近有几个入了云兽岭采草药的还未曾出来。啊，此事当真？这也太邪门了吧！会不会是误传？这我就不清楚了。你小子猜的倒是不错，无涯长老果然是在丹神峰，不过那云兽岭听起来却颇为古怪。尚且还没有本座不敢去的地方。此处草木茂盛，天道之力充沛，虽不及无涯长老炼丹空间那里头，却也胜过他处许多。为何有一股血腥味？竟是一只通身银白色蹄毛的大老鼠，倒是罕见的很啊！喂，你方才使了1成力都不到吧？这个云兽岭的灵兽，未免也过于不堪一击了吧？方才的血腥味果然源于此。这灵兽腹部的剑伤还未愈合，应是受伤不久。如此说来，这附近还有其他人喽？不仅如此，他方才那般疯魔要杀本座，怕是把本座当成了伤他之人的同伙吧？你是什么人？你竟杀了我们的银月鼠！你们的银月鼠？当然了，之前我们遭遇恶战，还是小白替我们引开那头强大的灵兽，我们才得以逃脱。没想到小白最终没有被那灵兽所杀，却惨死在你的手里。哼，看你这一身衣服，现下又敢独自来云兽岭，怕是不懂规矩的新人吧？规矩？你们想如何？还没开始讹他呢，这个冤大头头颇有觉悟。想不到斩获一只银月鼠不说，又遇到个怂货，哥们儿几个今天是赚了呀！哼，连剑刃上留下的血迹都尚未清零，便敢来碰瓷本座，本座倒要看看这几个蠢货想玩什么花样。念在大家都是同门的份上，
我们便也不为难你。这样吧，我看你那把剑倒是还不错，就当做是赔礼吧。哦，你们确定是要本座的这把剑？怎么，你舍不得了？喂，新来的，出尔反尔，我看你是找死！好啊。你们想要，那便自己拿走吧。哼，算你小子识相。哼，早这么说不就得了？就是嘛。这剑身之内竟蕴含着一股无比强劲的天道之力，潜在天道之力横冲直撞，甚是霸道。能控制他，至少是在月魂境之上的高手。可这小子分明年纪轻轻。等等，为何我竟一点也感受不到他的气息？莫非他是个隐去了修为的顶级武修？黄师兄，你怎么不把剑拔起来？哎，是啊，黄师兄，你怎么在发抖啊？黄师兄，黄师兄死了！你把黄师兄拍死了！怎么会这样？我也不知道啊。本座的青龙剑在问，下一个你们谁来？这剑有古怪！救命啊！剑来！哼，自作孽不可活。可以了，想来那人不会追上来了。哎，老四呢？刚才还跟着我们，怎么一下子就不见了？不是说云兽岭最近常有人失踪，老四不会真撞鬼了吧？不说什么，方才我们不都好好的？我看是老四自己吓得腿软，又跑不动了。喂，你们两个看我的表情，怎么跟见鬼一样？我话还没。救命啊！救命啊！鬼鬼祟祟的东西，找死！谁？哎呀，不好，被发现了！你竟敢偷袭本姑娘！丹峰的内封弟子，方才怕是被你藤妖绞杀，你浑然不知吧？无耻之徒，你往哪里看？本座对你并无兴趣。站住！谁让你走了？本姑娘看你是敬酒不吃吃罚酒。这是九幽岩边，其火称为九幽天火，乃是天地初开始冥界精华凝聚而成的天火。这种天火拥有着远胜人类本身道火的力量，分散在无上神界的各地。据说炼丹师若是能将这天火炼化，融入自身的道火，不仅可以令自己在这个过程中感悟到天火中的天道，更能使得自己以后的道火也拥有天火之力。这法器倒是尚可。好快的速度，竟连我的九幽岩边都没有碰到它分毫。你跟了我一路，本座都未和你计较，现在倒是倒打一耙了。分明是你杀害同门在先，云兽岭连日来失踪的弟子，怕是和你有关吧？你杀人后抛尸那一幕，本姑娘可是亲眼所见。只不过原想看看你还有没有同伙，却没想到先被你发现了。你可还有什么要辩驳的？麻烦。若有人不知，除非己莫为。后场的！星辰天机图，这是你竟用法器吸收了我的九幽天火。好，我倒要看看你能受得住几遍。还真是难缠的家伙。想要直接困住本姑娘，休想！这姐姐竟闻思未堕。本姑娘技不如人，落入你的手中，你要杀便杀吧，反正等姚姐姐知道，定不会放过你的。什么情况？你所见之人，
乃是他咎由自取。至于其他人的死，更是与本座无关，言尽于此。信与不信，自便。喂，你等！他不杀我，他不是近日暗害同门、杀人夺宝的歹人吗？莫非我所看到的并不是真相？真的是我误会他了？什么东西，也敢对本姑娘动手动脚？不好！先前让你侥幸逃过一次，真是不知死活！神修炼1000年，这个梦人类竟敢连断老神术10臂！急什么？本座这就送你去团聚。慢着，一起看看谁在老神手中。人类，先前断去老神术臂救下这丫头，也不想她最后凄惨的死在你面前吧？什么？他救过我？等等，莫非那个时候他并非是为了羞辱我？现在，这丫头的命可握在老神的手里，你若是想救她，就先自断一臂吧。你笑什么？本姑娘是笑你这个老东西蠢笨。方才本姑娘还要杀他，她为何要用牺牲一臂来救杀他之人？你这么蠢，真是白活了1000年，可笑至极！闭嘴！喂，人类，你到底……等等，那小子呢？先前胆敢威胁本座的，皆已神魂俱灭。如今你既然也有这份胆气，本座这就成全了你。什么？这一仗下来，你是犹如千军万马迎面而来，老神竟生不出半分抵抗的心思。可恶，为何区区一个毛头小子会有这般恐怖的法相精神？我已经死了吗？我没死，可我分明记得方才有一只硕大的手掌拍下来。什么东西，好刺眼啊！哇，这些是……看来这棵千须藤树是依靠伪装禁锢人、吸收人的血肉来壮大自己。在这个过程中，人一旦被拖入它的树干，独立空间便会随之进去。等人死后，在它不断消化的过程中，独立空间又会再度出现。那时里头的药材、丹药一类，便也顺理成章地被它吸收成了自己的力量。而除此之外的矿石、法器、公爵等资源无法消化，自然也就沉入他的身体之下了。不过这么多东西，还是没有可堪比本座的青龙剑的。太好了，是我的九幽岩鞭，这些分明都是丹峰弟子的东西。哎呀，如此看来，还真是我误会了他。哪里走？咦，这是千须藤树的树精？没错。且看品阶，这棵树精凝聚了母体1000年修为，可谓是顶级的武修资源。此物倒是尚可。对了，我叫陈雪，是丹神峰的弟子。原先是我误会你了，还以为你是个杀害同门的惯犯，所以才想要出手教训你。可你一个新弟子，修为为何竟这般？你是丹神峰的弟子？小雪，哎，原来你在此处。我刚入云兽岭，便瞧见一股杀气极盛的天道之力。如何？你可有受伤？瑶姐姐，你怎么来了？别担心，我好得很。
方才我不慎被千须藤树所伤，多亏他救了我。千年千须藤树，云兽岭本就是丹峰一处天道之力丰沛的灵地，自然也不乏一些花草修炼出灵石。但千年树灵堪比御魂境后期的武修，岂是能轻易对付得了的？还有这些资源，也是他斩获的。莫非？我叫思瑶，同小雪一样是丹神峰弟子。莫非公子是从洛阳城过来的？正是。哎，瑶姐姐，你是怎么知道的？听说天元特使从洛阳城破例带回2位颇有天赋的弟子，其中一位更是身怀天阶公爵，想来应是这位公子。那个现天阶公爵的原来是你啊！公子既出现在云兽岭，便是入了丹峰，只是不知是丹峰哪一峰。云淼峰。难怪。这是何意？你不知道，师尊他其实原本也想往外峰去看看这带来天阶公爵的新弟子有何能耐，却不料一早就被炼丹的事情耽误了。结果等他终于得空出门，回来时脸却黑得像锅底一样。我这才明白，原来你是被他的死对头秦长老截胡了。小雪，不得无礼。公子莫见怪，小雪向来口无遮拦的。我就是实话实说嘛。对了，瑶姐姐，你怎么知道我来了云兽岭？你没告诉师尊吧？正是师尊让我来云兽岭寻你的。你擅自离峰，回去须得好好认错。什么？师尊他老人家知道了？千须藤树一事，可能还要麻烦公子随我们去一趟丹神峰，只是不知是否方便。无妨，本座随你们去一趟。本以为入丹神峰还需费些手段，如此倒是省了本座一桩麻烦。那可真是太好了。完了完了。古公子，你先在这里歇息片刻，稍后我再来请你前去见师尊。好。方才一路一边躁动不已，本座倒要看看是何缘故。这星辰天机图内为何一片漆黑？竟然连残魂也不见了。这是九幽天火，此处的九幽天火竟是黑灰之色，比那九幽岩边所写的更为精准。这无尽的高温，仿佛要融化星辰天机图内的整个空间。但不知为何，本座竟不觉得难受。细细感受，似乎还看到了每一团九幽天火在进行天道的演化，甚至连本座的丹田之中，也像是有一团火，随着这星辰天机图内无数的九幽天火开始燃烧起来。现下，本座只觉得自己的身体像是已经化成了火焰。不，准确来说，本座的身体便是这火焰所化。等等，莫非这是星辰天机图想告诉本座九幽天火的演化过程？不错嘛，你小子竟这么快就领悟了这九幽天火的天道，这天赋嘛，也就比我当年稍微差了那么一点点，就是不知成效如何。去！胡闹！我好好修炼，提升境界，擅自前往云兽岭，自行去思过崖，面壁1个月吧。师尊，我2个月。师尊，小雪她知错了，这1个月一定会好好反省的。还快去！是。师尊，您这旧伤……无碍，你方才说有事要禀报，所谓何事？云兽岭中有一棵修炼千年的千须藤树，今日小雪险些命丧他口，且我听说这几日丹峰弟子接连失踪。千须藤树死后，我在他死去的地方
找到了许多丹峰弟子的遗物，应该就是因为他。竟有此事？那你们是如何逃脱的？是刚入云妙峰的公子救了小雪，我赶到时，他已经制服了千须藤树。是那个带着天阶公爵进入天元阁的弟子，他现在在何处？就在客房，师尊可要见见？哦，师尊，客房处方向发生异象。这，陪我去看看。是。师尊，且慢！此刻古公子的房内还不知是什么情况，而且从这阵法的力量看起来，怕什么？我虽是炼丹师，但好歹也是御魂境后期，岂会叫一个毛头小子伤着？哼！师尊，你没事吧？竟如此恐怖！我分明还未入阵，只是从边缘触动了下这阵法而已。师尊，师尊，怎么了？师尊他方才想开门，就突然被震开吐血了。看来是被本座方才的结界阵法所伤。先扶他进来。好。古公子，师尊他如何？并无大碍。师尊，你昏睡了一夜，终于醒了。我竟昏睡了一夜吗？你一直在服用耗气的丹药。古公子，你是不是弄错了？师尊不曾服用什么耗气的丹药。不过，我想起来了，8年前，师尊在闭关突破之际，不慎被一只巨蝎所伤，所以一直在服用可以固本培元的玉霜丹。这位古公子虽武道修为颇高，但到底是个才入丹峰的新人，对丹药知识不甚了解，也难怪。他说的不错。师尊。当时是我小看了那巨蝎，并未注意使之入了魔的8阶灵兽岩尾蝎，错失了最佳清毒时机，导致体内毒素无法排清。玉霜丹也并非什么固本培元的丹药，而是蝎毒复发时可以抑制蝎毒的丹药，只是长久下去，确实是会耗损元气。说来，服用玉霜丹我一向克制，你是如何发现的？你的丹田之气初探之下，状似平稳，实则有长久亏损之象。师尊，你为何不早说？难道就没有比服用玉霜丹更好的办法了吗？这蝎毒实在厉害，我也怕终有一日，连玉霜丹也抑制不住，毒素侵入肺腑。不过天元阁胁迫祭天宗的长老过来，倒也方便了你研究炼制九龙神丹。玉霜丹的弊端，我未曾对任何人提及，且祭天宗一事，我当初也是极不赞成的。毕竟丹道切磋，本不该如此。再者，炼制九龙神丹本就可遇而不可求，那乌鸦长老闭关也有些时日了。古公子，你有所不知，五峰的祁连空早就觊觎我们丹峰的资源，恨不得占为己有，为他所用。他这次奉命前去祭天宗带人，想必私下也少不了对那无涯长老威逼利诱。现下无涯长老虽在丹神峰，由师尊亲自照看，祁连空暂时没了机会，但他也早已假借看守之名，派来了五峰弟子。总之，祁连空无时无刻不在想着怎么抓住师尊的错处，并以此引起阁主的忌惮。若是再让他知晓师尊重伤，必会有所动作，届时也更有由头派更多五峰弟子渗入丹神峰了。清毒并不难，不过事成之后，本座有个要求。你
顾玄尘，我知你武道天赋极高，但我身为6星炼丹师，都尚且无法自救，你又如何能办到？本座做不做得到，一试便知。丹房在何处？顾公子，请随我来。这古公子已经进去有一会儿了，当真能炼制出替师尊解毒的丹药吗？让他出来吧。师尊，虽说生死有命，玉霜丹也的确耗损了我一些元气，但只要多多调养，我相信这把老骨头还没那么容易垮掉。可是，这是九幽天火，他体内九幽天火的品级，似乎比师尊你炼化给小雪那九幽岩边的还高出一截。何止高出一截，这小子的道火气息，便是连我身体里那道九幽天火本体都远远不及。他这手法，这控制力，这御火术，哪怕是整个无上神界，都鲜有能胜于他的。师尊，你是说他至少已经是7星炼丹师了？7星炼丹师与6星炼丹师虽只差一级，但前者对丹道的领悟，怕已是后者望尘莫及的地步。他的未来，不敢想象啊！龙祖投影。好了，7文，这九幽天火果真比天道之火好使不少。顾玄尘，你是什么人？似有先前之言，这顾玄尘轻易就斩杀了千年千虚藤树，而其阵法的力量我也领教了，他的阵道造诣根本就惊人的可怕。现下就算要那祭天宗的无涯长老再炼制出一颗九龙神丹，尚且需要机遇，他竟毫不费力地做到了，而且此丹品相更是堪称绝佳。细细看来，此人虽年纪轻轻，不知为何竟颇有先辈高人的气度。顾玄尘，你究竟是什么人？你来天元阁又有何目？师尊，阁主到，齐峰主到。不好，阁主和祁连空他们怎么来了？师尊中毒已久的事不能暴露。先让人扶你师尊去休息，接下来做什么，听本座的即可。方才我正在和齐峰主商讨南域神会一事，竟见丹神峰上空有龙祖投影出现。参见阁主，参见齐峰主。哎，不必如此拘礼。陈峰主呢？可是他的丹道有所突破了？回阁主，师尊他尚在歇息。至于方才那道龙祖投影，是因为我炼制出了一颗九龙神丹。哼，怎么？陈峰主这是仗着自己研制出了九龙神丹，不懂规矩了？阁主来了，他不出来迎接也就罢了，竟还让一个黄毛丫头来敷衍我们。思瑶，峰主呢？怎么只有你在丹房门口？莫非是你炼制出了九龙神丹？哎呀，昨日我还看见你带着你师妹和一个弟子从云兽岭出来。后来听说是剿灭了云兽岭的一棵千年藤树。哎，思瑶，你的功力怎的长进的这般神速啊？真是后生可畏呀！哎，这……你，思瑶，那九龙神丹当真是你炼制的？回阁主，这九龙神丹确实是我炼制的，思瑶不敢撒谎。啊，丹峰阁长老们怎么也来了？不过……来的倒是很巧，看来我还真是小看了你啊！怎么一开始不说清楚？那九龙神丹在何处？承蒙齐峰主请来了能够炼制出九龙神丹的祭天宗炼丹师，师尊近日最新切磋，也有所心得。只是
师尊今日一早在炼丹房内尝试炼丹时，不知怎的出了些差池。待我破门时，发现师尊竟被反噬，陷入了昏迷。现下想来，许是因为恰好受到丹房之内的气息影响，加之心急师尊的伤势，我这才突然顿悟，侥幸炼制出了九龙神丹。只是九龙神丹如今已被师尊服下，四瑶虽在方才炼丹的过程中受益匪浅，但若再来一次，只怕成功的可能性并不大。炼丹师在炼制一些关键的丹药的时候，的确会被逼出一些潜力。没错，炼制九龙神丹本就可遇而不可求，四瑶他已经做得很好了。是啊，是啊。若齐峰主还不信的话，丹炉内我的九幽天火还尚未熄灭。什么？齐峰主需不需要趁现在验一验？他这般有把握，莫非是真的？齐峰主，现下站在炼丹房门口的唯思瑶一人，若不是他炼的丹，难不成是你我？就是啊。阁主，思瑶现在有事相求。是何事啊？说说看。先前都是师尊与无涯长老切磋丹道，可师尊刚服下九龙神丹，还需要调养几日。这段时日，不如让我代替师尊前去与无涯长老交流，或许对我、对无涯长老以及天元阁都有益处。阁主，那莫无涯是只老狐狸，陈峰主受伤，而思瑶她未免太过年轻，我还是再派些。哼，思瑶她既能斩杀千年藤树，实力可未必低于你五峰弟子，齐峰主又何须操心？没错，而且思瑶也能炼制九龙神丹了，也不算没有资格。这正是我要说的另一件事。虽然齐峰主的担心并非没有道理，不过自现在起，丹神峰之事也不需要再麻烦五峰了。这是何意？因为正好有一个最为合适的人选，他的实力说不准各位都有所耳闻。哼，何人如此了得？他便是几日前名扬洛阳城，且以天阶公爵进入天元阁，现下是丹峰弟子的古玄尘。你就是古玄尘？听说你选择入了丹峰中缥缈峰秦长老的门下。不错，原来就是这小子被秦老头抢了先。看着倒是气度不凡，颇有我年轻时的风范。这小子，要不是我昨日分身乏术，也不会派江无风那个没用的东西去招揽他。既然没能把他招入五峰，留着就是个祸患。阁主，听说五峰前些日子招揽不少新弟子，正是需要人手教导的时候。丹神峰既然已有古师弟在，也就不再劳其他峰兴师动众了。说的也是。齐峰主，你可还有异议？阁主，这古玄尘可是不可多得的武道天才，如此我也没有什么不放心的了。好，思瑶，你炼制出九龙神丹，无论是本身对丹道的领悟使然，还是只是偶然，都是天元阁之喜。这几日你便与祭天宗那炼丹师多多交流吧。是。太好了！师尊服下九龙神丹以后，气息稳健，周身的天道之力也强盛不少。古公子，多谢你出手相助，替师尊解了些毒。我按照你的指点说了之后，祁连空不仅没能增派弟子来丹神峰，就连原本在丹神峰的那些弟子也都撤回去了。只是我也有些好奇，以古公子的能耐，根本无需入丹神峰。你和那祭天宗的无涯长老应是故交吧？罢了，古公子不便说，我也不追问了。我既答应古公子自请去与无涯长老交流心得，今夜此时，古公子若有什么想与他说的，通过此符纸传讯即可。哦，你既已怀疑本座的身份，就不怕本座别有目的，会对丹神峰不利？
古公子在云兽岭中救下小雪在先，又解师尊之毒，驱退五峰势力在后。若你当真要对丹神峰不利，大可投诚祁连空，无需如此。那如此，便依你所言。古公子，真的是你！方才一位叫思瑶的女弟子过来，带来了你的消息，竟是真的。如今本座已入天元阁。难怪，其实今日发现丹神峰方向出现龙族投影后，我就隐隐有了怀疑。不过，我记得现下应该已经过了天元阁招揽新弟子的时候。古公子，你是怎么进来的？入天元阁并不难，你在天元阁可有遇到什么麻烦？虽行动有些不便，但这丹神峰的陈长老和思瑶姑娘倒是对我以礼相待。对了，祭天宗的大家还有如雪，可都安好？一切安好，不过本座还需寻样东西，待你离开此处，尚需些时日。这又何妨？莫某何德何能，劳烦古公子以身犯险前来营救。只是不知古公子在此要寻何物，我能否帮得上忙？你可知这天元阁内有一物可重塑散魂肉身？你说的莫非是九冥真水？那是何物？我虽久居祭天宗，但有关天元阁的，倒也曾听说过一些。天元阁开山先祖尚在无上神界的时候，曾游历四方，偶得一妙法。他以此法所言，以无本之木及天地间无根之水，再以无源之火，在丹炉中整整炼了9天9夜。若人已身死而元神未散，便可以此物重塑其肉身，因此称之为九冥真水。据说后来这天元阁的先祖亲自设下了结界，结界内每一座山头都藏有公爵或是珍宝，并设下了相应的守山神兵看守。此挑战于每月15开启一次，挑战者若能在守山神兵的手中挨过1个时辰，就能得到相应的公爵和珍宝。因此很多天元阁弟子以此为历练，而那九冥真水就在其中。说来，距下一次挑战开启也就半月了。哦，是在何处？天元阁三神峰。古公子今日是要去三神峰，思瑶师姐心下走不开，特嘱咐我来引路。天元阁各峰虽各有各自的禁制，但阁内也有不少公共的区域，毕竟弟子们也只能拜入其中一峰。如此一来，大家也需要有学习其他东西的地方。比如主修武道的弟子当中，也有一些想学正道或者丹道；主修丹道或者正道的，也需要修炼一些武道傍身。而这三神峰就是一个面向天元阁众弟子开放的，可供众弟子获取资源的修炼圣地。这天元阁倒是很看重弟子的各项能力，如此看来，能一跃崛起至威胁到各宗也不奇怪了。古公子，我们到了，这里就是三神峰了。这是显示三神峰弟子试炼情况的石牌，现在正有30名弟子在挑战守山神兵。刚开始挑战，令牌虚影最亮，反之则意味挑战即将结束。咦，看来已经有人快结束了。对了，在挑战守山神兵前，需要先入前面的三神堂，要先将自己的资源依照价值兑换成标注相应贡献值的令牌，才有挑战的资格。贡献值？入山挑战有风险，虽设有保护阵法，
但也不过是暂时保命，无法避免伤残。毕竟弟子重伤难愈，事后丧命的情况也是有的。总之，筛选拥有一定资源的弟子，也是在筛选有相应能力的弟子，以免有弟子白白送命。就拿公爵来说，比如皇阶公爵分上、中、下3品，要想挑战以皇阶公爵为奖赏的山峰，需要的贡献值从100到1000不等。能够达到这个贡献值的，基本是河神境后期的弟子。而旋级上、中、下3品，需要的贡献值则从2000到5000不等。能有资格挑战的，起码也是养神境中期的弟子。古公子，你刚来天元阁，又贡献出了天劫公爵，想来手头并不宽裕，不知我能不能帮上一点忙？不必了，多谢带路。哎，我要兑换贡献值！喂，别挤，别挤啊！什么？有没有搞错？4星的银甲铁衣才值80贡献值。下一个，到我了，到我了！哎，看什么看？走开！今天大丰收，还不快麻利点，先给我兑换贡献值！看，是黄石，怎么是他呀？走走走，一边待着去！我走，我走。人们，都安分点儿，别不识好歹。这黄石真是越来越嚣张了，真倒霉。嘘，忍着吧。听说他那寒冰掌又长进了，谁敢得罪他呀？快算！是。喂，好好算，要是敢少算一点，小心老子……啰嗦！你是什么人？真是不知天高地厚！我看你是活腻了吧？寒冰掌！快运功抵御，是寒冰掌！这刺骨的寒意，这掌法怕是已经升级为玄阶上品了吧？皇室这是要杀人呐！这就是玄阶上品公爵的威力吗？好恐怖！这寒冰掌是将浑身无形的天道之力凝聚于掌心，化为凌厉的寒意。不过太弱了。这外门弟子好大的口气！周遭已被皇石所冰封，他无法避其锋芒，垂死挣扎罢了。只是为何以剑锋相抗衡？是啊，谁不知道利用相克之道，以火还击才是正道啊！什么？寒冰掌竟被他的剑锋以绝对的力量破了！不可能！为了升级寒冰掌，可整整花了5000多贡献币呀！要杀了！黄师兄，他竟然杀了黄石！黄石的寒冰掌应是玄阶上品公爵，这小子修炼的莫非是地阶以上的公爵？等等，这人我想起来了，我在丹神峰见过他，他是古玄尘。古玄尘，他就是那个贡献出天阶公爵而加入天元阁的世俗之人。古公子你好，请问你是要兑换多少贡献值？挑战9名真水的守山神兵，需要多少贡献值？什么？这古玄尘竟要挑战9名真水的守山神兵？我承认他很厉害，但未免也太胆大包天了吧？是啊，就连我们天元榜上实力排行前8的天剑师兄都不曾去挑战过。关键是他当真有那么多资源去兑换贡献值吗？够，还是不够？够，马上为您兑换。快看，9名真水的守山神令居然亮了！莫非是有人要去挑战9名真水的守山神兵？哎，真的是谁啊？这么不怕死啊？我知道，我刚刚从三圣堂出来，他叫古玄尘，是最近贡献了天阶公爵才加入宗门的。这就是9名真水的挑战地，倒是和我想的不一样嘛！怎的这般平静，竟也不见什么守山神兵的影子，没意思。
我不是怕了你不成？哼，平静，怕是未必吧？快快速速现身受死！嘿嘿，小子，看来你已经把这家伙激怒了，不太妙啊。这东西虽速度尚可，却没什么出招技巧。那么，剑诀！本座就不奉陪了。唉，没劲儿，没劲儿，这守山神兵不过如此。不对，没死，倒是个难缠的家伙。不过，原来如此，这家伙不会是在学你吧？看这模样和气势，倒有几分相像。很好，本座竟不知，现如今什么东西都可以这样放肆，与本座相较，你也配？啊！那座山不对劲儿，明明在结界内，怎会如此震荡？是啊，难道就连先祖的结界都稳不住那守山神兵了吗？这是怎么一回事啊？试炼时限是1个时辰，虚影光芒消失，则表示时辰已到，试炼终止。坚持下来的人便可以带着奖励出来了。可试炼已经开始有一阵子了，为何唯独这块令牌虚影的光芒没有减弱分毫？那现在的情况，莫非意味着没有实现，生死不论？1个时辰快到了，神令虚影依旧没有变化，顾玄尘怕是凶多吉少了。确实，哼，谁让他那么狂？以为杀了个黄石就无敌了吗？你们在说什么？天剑师兄，天剑师兄，听说有人在挑战9名真水的守山神兵。天剑师兄是古玄尘，只是他已经进去快1个时辰了，神令虚影始终异常，怕是已经……哦，原来是那个传说中的武道天才。若真是如此，倒是可惜呀。活该！那古玄尘不但坏了师尊的好事，听说连思瑶师妹都颇为中意他。哼，古玄尘算什么天才？师兄，你才是当之无愧的天才！要不是你低调，早该是我们天元榜前3了。没错，就是。大家过奖了。哎，思瑶师姐来了。思瑶师妹也来看热闹。方师兄，我的一个朋友今日来挑战守山神兵，我来看看。思瑶师妹担心的可是古师弟，情况似乎不太妙，你可要做好心理准备啊。先前我参加试炼的时候，他倒是百般推脱着不来。我已经听说了，不过现在情况虽然有些异常，但也不能证明古师弟一定遭遇了不测。思瑶师姐居然这么信任那个古玄尘，看来传言是真的，他当真喜欢古玄尘。好啊，我倒是对这个古玄尘有些兴趣了。若是他能活着出来，那么伤好之后，我也要和他好好切磋一番。天剑师兄不是要参加南域神会，何必在此处浪费时间？无妨，反正也不差这一时半会儿。今日我就看看他究竟有多大的能耐。方才，本座分明就快要解决了那守山神兵，这星辰天机图何故要多此一举，让本座进到这里面来？星辰天机图内的一切又都消失了，这场景如同先前吸收了九幽天火一般。等等，莫非星辰天机图是想吸纳守山神兵？哦，果真如此。守山神兵
是由阵法师打造而成的，在其身上刻画阵法，提供力量，同时又以无上神界独有的附灵手段，给予了简单智慧的神器。但神器无论再怎么像人，都终归不是人，如同九幽天火。这守山神兵在星辰天际图这里，不过是可以提供力量的死物。如此看来，他被吸纳也不让人意外了。不过，本座倒是好奇接下来的变化。竟突然显现出了天道符文，这些符文随时都在变化成各种不同的组合，就像是演化成某种玄妙天道奥秘。一个时辰已经到了，古公子为何还未出来？思瑶师妹，时辰已经到了，依我看，这古玄尘怕是出不来了。我去找牛峰主。听说有弟子还没出来。牛峰主，丹峰弟子古玄尘尚未出来。自先祖设下结界以来，从未出现过这种情况。若里头的阵法运转出了问题，可就糟了。不过幸好先祖还留下了启阵阵盘，助我开启结界。是。喂，这世道也未免太不公平了吧！你这家伙的灵魂之力本就逆天，刚从星辰天机图内出来，居然又更强了。方才在星辰天机图内，本座的法相似乎有了变化。若不是时间有限，还要去九明真水，本座定要好好再感悟一番。哼，抗议！那是。这般无尽的天道之力的气息，看来这就是九明真水了。原来守山神兵消失后，九明真水便会主动出现，如此倒是少了本座一桩麻烦。有人。古玄尘，原来你在这里啊！你许久未出，幸好没事。咦，守山神兵呢？我们绕了这么一圈，照理说早该出来了。我看根本就是守山神兵没有出现，让他白白捡了个便宜吧。天剑师兄，你说话是不是太难听了？哎，思瑶师妹，不是我说话难听，难不成是古玄尘他一人就打败了先祖设下的守山神兵？就算他有这能耐，那此处也该有神兵的残骸吧？这古玄尘就是个简陋的废物，说不准他根本就是领悟不了天阶公诀，才会献给天渊阁。至于洛阳城的那对兄弟还有黄石，想必也是因为无能才打不过他。哎，对了，既然古玄尘不过是只纸老虎，我现在就当着思瑶师妹的面杀杀他的威风，也好让他明白谁才是真正的男人。师兄，牛峰主，按照三神峰的规矩，要通过守山神兵1个时辰的试炼，才能获取资源，这可是先祖定下的，是与否？这自然是。古玄尘，你要拿走九明真水也可以，那就让我来代替守山神兵重新考核你。若你能通过我的考核，也算通过。天剑师兄，这本与你们五峰无关，你管的似乎是有些宽了吧？无妨。哎，你……本座想要的东西，你有9条命都拦不住。但方才本座正好也还没有尽兴，那就陪你玩一玩。听说是守山神兵没有出现，天剑师兄便提出要亲自加试一场。难怪古玄尘在里面待了那么久还好好的，遇到天剑师兄，我看他还怎么狂。古玄尘，既然我是代替守山神兵来考核你，我自当是要全力以赴的。当然，你要是现在怕了，
认输求饶也还来得及。废话真多，开始吧。蠢货，要的就是你这句话。大家听着，在这场考核中，若有死伤，后果自负。是风云13式，这可是书中所在的正宗绝技之一。这不废话吗？天剑师兄也是挑战过首山神兵，好不容易拿下这本公爵的。没错，听说齐峰主为此还奖赏给他8星追风剑。闭嘴，好好看，目睹风云13式的机会可不多。这方天剑果真是个天才呀！这风云13式，没想到方天剑竟已经这般纯熟了。哼，想不催动精神法相就与我交手，你也太狂妄了吧！顾玄尘，现在你就是我的笼中之物，将你千刀万剐，让思瑶师妹对我刮目相看。就这，简直不堪一击！什么？哦？啊！不好，这是什么情况？天剑师兄的风云13式居然如此不堪一击！不愧是古公子，这怎么可能？这个顾玄尘竟然害得我在思瑶师妹和众师弟面前这么丢脸！你们懂什么？一定是天剑师兄心软，有所克制。他可是天元阁的天才之一啊！有道理，毕竟古玄尘是思瑶师姐的师弟，天剑师兄自然要爱屋及乌。顾玄尘，方才我不过是想探探你的底，不过接下来我可要认真了。哼！发誓！天剑师兄祭出金身法相了！顾玄尘，现在就去死吧！本座以为你有什么底牌呢？原来是特地来送死的！什么？这是九幽天火，可古玄尘一个入门半月的新弟子怎会使？天剑师兄是天才，他若能打败天剑师兄，便是天才中的天才，半月能练出，倒也不足为奇了。九幽天火，乃是冥界精华凝聚而成的天火，虽对灵魂有着比其他天火更强的克制力。但若对手的实力足够强横，一力压制，倒也能够强行冲出来。可现在，天剑师兄明显已经开始力不从心了。可恶！我本想祭出法相，叫他灰飞烟灭，居然反被他困住。若此时突破，我为了南域神会苦练震天诀多年，不得不压制境界不突破的努力就功亏一篑了。可一旦法相受损，也非同小可。哎，天剑师兄，这是要突破！若不借助突破境界时的天道力，引导金身法相回归本体，天界的金身法相便会被古玄尘的九幽天火所炼化。古玄尘，你竟敢害我破功，伤我法相！今日必将你抽尽八品，挫骨扬灰！天剑师兄努力了这么多年，就为了南域神会，可现在不但功亏一篑，连法相金身都被古玄尘重伤了，这个仇算是结大了。等等，你们看！啊！落败之犬，大言不惭。什么东西这么快？古玄尘他竟然杀了天剑师兄！是你杀了天剑，是本座又如何？哼，好一个古玄尘！
你这小子简直是狂妄至极！武神峰弟子听令，且慢！滚开！把这古玄尘速速拿下！师尊，今日本座也乏了，还有多少人一起上，免得本座再多费功夫。好一个嚣张的小子，竟敢这般将武神峰不放在眼里，为天剑师兄报仇！这什么东西？啊！什么？是他。谁？是谁在那里？让不让人好好午睡了？老头儿，我正梦见得了一坛上好的佳酿呢。哼！哟呵，还搞偷袭！救命啊！老的带小的，这么多人欺负我个小老头儿，忒不地道。一身酒气，成何体统？真的，老头子，我也许久没有松松筋骨了。蠢货，还不快滚开，少碍事！果然，好酒打完架再喝更香啊！真让人火大。原来是缥缈峰的那位长老，难怪这般随心所欲。是啊，他竟出手了。秦长老，您是为了古师弟的事情来的吧？这秦长老果然还同从前一般特立独行，不过没想到他竟颇为关心弟子，倒是一位好师傅。古什么古？好小子，原来你在这里呀！上次的好酒早喝完了，赶紧再给老头子我弄些来。原来是我想多了。秦三班，你少装糊涂！你的弟子古玄尘杀了天剑，难不成就这么算了？你杀的？他说的可是真的？是。啊，知道了。所以呢？齐峰主，这场比试本就是天剑师兄主动提出要代替守山神兵考核古玄尘的，而且说了生死不论。你若不信，牛峰主也在，天元阁在场弟子也皆可作证。确实如此，因为9名真水的守山神兵似乎是出了一些纰漏，天剑便提出要亲自考核古玄尘。我好像是听到天剑师兄这么说了。我也是，不过谁能想到他真的打不过这小子？方天剑这个蠢货，本以为他教训这小子绰绰有余，还想着事成之后他继续参加南域神会，为我争夺资源。师尊放心，不过是个不知天高地厚的臭小子，就交给我了。如今反被古玄尘这刚入门的小子杀了不说，还留下了画柄，真是无用至极。叽叽喳喳的，甚是烦人。嘿嘿，小子，你也这么觉得吧？好酒不等人，嘿嘿，老头子，我可不陪你们这些人耍了。哎，师尊，他们怎么走了？一群没用的东西，闭嘴！走。齐峰主，武神峰愿赌服输，果真一诺千金。好个古玄尘，好一个丹神峰，走着瞧。你为何要帮本座？你这小子脸皮倒是厚，老头子我不过是闲吵，这才顺便活动活动筋骨。方才那一掌，你受伤了，此处无他人，不必再忍。
许久不活动筋骨，没想到那老东西又长进了几分。说来，你小子是什么时候看出来的？你本不必插手，武神峰的人，本座从未放在眼里。老头子，我向来不喜欢管闲事儿，但小子，你这脾性颇合我的胃口，我便提醒你一句：今日你实在不该如此锋芒毕露。毕竟，你若死了，老头子我可喝不上那般好酒了。嘿嘿，先前那坛才不过刚尝出些滋味便没了，可还有啊！啰嗦。哦，你这伤，忌酒3日。这小子，大家别来无恙啊！我的身体，我不是在做梦吧？我好像有知觉了，这是怎么回事啊？所以，天元，你的意思是，我们现在是在古公子的小世界，是小萌将我们的元神收集了起来。抱歉，小萌虽然集齐了大家的元神碎片，但是没有办法帮大家恢复人形。这有什么？没想到我们还能再度相聚，我还以为自己死定了呢。是啊，小萌，我们还没感谢你呢。看此地灵气如此充沛，想来师尊如今身在无上神界，必然一切顺遂。等等，可是我们不是无法再修成人形了吗？哇，原来不是在做梦！好疼！师兄，你又干什么？我知道了，是古公子。莫非他真的去了天元阁，找到了那宝物？大家都醒了，身体可还有何不适？古公子，真的是你！古公子，师尊，太好了！想不到我们还有重逢的一天。主人，小萌还可以再见到你，好开心啊！古公子，你是如何拿到那宝物的？天元阁的人可有为难你？无碍，不过是有只不知死活的苍蝇，解决它略耽搁了些时间。古公子，那你现在还在天元阁之内？没错，本座杀上无上神界，便是为了寻那祭天宗的关山月报仇。如今虽大仇得报，你们也都苏醒，但本座受人之托，在此还有一事。待此事解决后，本座亦不欲回圣域，大家可自行打算。师尊，你可是还想继续在无上神界寻找其他师兄师姐的下落？当年，本座武道、阵法、丹道、占卜无所不能，培养出无数青云大陆绝顶高手，却因封闭，久久未能突破炼气境，滞留青云大陆万年。直至你与千邪、龙影、紫薇相助，本座终于引破虚劫雷，轰开丹田通路，突破了那万年不变的炼气境。如今本座修为日益精进，又岂可忘了四散在各地的弟子？上天入地，本座势必要找回大家。也是，在这小世界内沉睡许久，倒是颇为怀念和大家一起纵横着天地间的日子了。师尊，寻找诸位师兄师姐，又怎能少得了我逍遥？这是本座门派内之事，若继续与本座同行，关山月之类的小人只会更多。你们可要再自行打算。我岂是贪生怕死之人？更何况在何处又不是历练？罢了，闲着也是闲着，本姑娘便也闯一闯这无上神界。既来之则安之，古公子也算我一份。还有小萌，小萌也要留下来。你们好，既如此，本座明白了。你们尚且先在小世界内韬光养晦些时日，待其恢复，再同本座一道前行。是。你说的可当真？
古玄尘拿到了9名真水，还轻而易举地杀了方天剑。千真万确，方天剑不服古玄尘，取得9名真水，以考验为名，与其立下生死状决斗，却死在了古玄尘手中。齐峰主想对古玄尘动手，被秦三班长老拦下了。秦三班，原本他收古玄尘为徒，我便颇感意外，没想到现在又管起闲事来了。对了，命你调查那古玄尘的来历，可有结果了？这说来也奇怪，除了能查到那古玄尘来自洛阳城，其他的一概没有线索。这小子就像是凭空出现的一般。哦，一个性格孤僻、来历不明、身怀天劫公爵、武道修为又神秘莫测的小子，当初若不是为了天劫公爵，也不会让这古玄尘加入天元阁。这小子年纪轻轻，却过于锋芒毕露，性子又如此狂傲，终究是不好把握。还有这齐峰主多年来压制各峰，也颇为嚣张。阁主，您就任由他这么下去吗？急什么？先前要你办的事情准备的如何了？弟子早已传信松州各宗掌门，7日后齐聚天元阁。好，若计划成功，天元阁不仅会是松州在南域神会中最大的赢家，而且还将成为松州唯一的宗门。说来，南域神会在即，也不知道古玄尘那来历不明的小子会不会横生枝节。哎呀，一处宗门荒山罢了，有何好夜夜巡视的？我看就是折腾我们。哎，困死了，赶紧吧，巡完也好交差。哎，哦，那是什么？今日你杀了祁连空的徒弟方天剑，可说来奇怪，那祁连空睚眦必报，难不成他当真就此放弃了？放弃？本座倒并不觉得。喂，那你不回丹神峰，莫不是在这守株待兔吧？与其时时提防躲在暗处的老鼠，倒不如给他个机会送上门来。哼，来了。哦，原来这老鼠还送来了些替死鬼。发生了什么？这动静为何这么大？天罡阵！第一敌气不说，这可是咱们天元阁用于绞杀叛门之徒的阵法。这小子是谁啊？为何会惹上这奇人？这阵法太恐怖了！师兄，这天罡阵很强吗？严格来说，是很可怕。此阵法一旦形成，7个摄阵者会发动密集攻势，其配合堪称天衣无缝，让人难以专心破阵。且阵心也会随机在其人身上转移，速度极快，且有置换之力。被困者抵抗高压攻势、寻找破绽的精神力越强，天罡阵阵心对其产生的置换之力便也越强。而待其摄阵其人，在天罡阵的加持下，将所有力量凝聚至致命一击。古玄尘，纵你天赋再强，面对我们7人的围攻，也是死无葬身之地。聒噪！是古玄尘，那个以天劫公爵破格进入天元阁的世俗中人，还大胜了武道天才方天剑的古玄尘。那又如何？天罡阵的最佳破局之法，便是在其未形成之际破局。事到如今，他的力量绝对不可能。错了！这小子究竟是什么逆天的存在啊！你终于露面了，刚好，本座的耐心也就到此为止了。刚才一瞬间，我倒觉得杀了你有些可惜了。知道这古玄尘轻而易举就杀了我辛苦栽培多年的首席弟子时，只是觉得他不过是个颇有天赋的狂妄小子。但方才亲眼看见他是如何破解了天罡阵，并瞬间杀死了7个人，才发现
此子倒是比我想象中的有些能耐。哼，今日三神峰之事，洛双江又岂会不知？那胆小鬼却没有半点动作，看来是对你有所忌惮。他怕你，我却不怕。顾玄尘，是谁派你来天元阁与我作对的？你未免也太高看了自己。本座之事，岂是你这种蝼蚁鼠辈配知道的？哼！哼！死到临头还如此狂妄，现在可没有秦三班护着你。法相，如何？现在老夫可配？不知死活的蝼蚁，竟敢在本座面前放肆！该死！哼！哎！顾玄尘，你以为我不知道这是超凡诀吗？龙形的剑光的确少见，但遇到我，哎，也不过如此。你当众杀我武神峰首席弟子，害得我在天元阁众人面前颜面尽失。若不是秦三班出手，还能站在此处与我一战？哼！现在你以为刀俎下的鱼肉？任我宰割！顾玄尘，受死吧！哎！什么？为什么我的法相突然不受控制？就好像有股极盛的力量在他体内横冲直撞，汹涌欲出。我的法相精神！好了，本座也该送你上路。这不可能！我怎么会输？怎么会输给一个来历不明的毛头小子？不！还不快给本座滚出来！哈哈哈哈！竟能挡住我这一击！顾玄尘，你这后生倒是不错。原来是你！螳螂捕蝉，黄雀在后。这天元阁内一个个都想要你的命。顾玄尘，你看看你自己，还真是不讨人喜欢。找死！即便是在星辰天机图内，都可以感受到这洛双江此刻浑身溢散而出的压迫气息。可先前为何不曾觉得？等等，这是六臂力神法相，这是变异法相。金身法相通常凝聚出来的都是与本体相近的法相，但对于一些对天道有着独到领悟的人，又或者说他们在凝聚金身法相的时候得到什么重大机缘，那么就会有一定几率凝聚出带有某些特殊能力的金身法相。这种变异法相不仅可以令人拥有着非凡的实力，更重要的是，本体与法相的融合，往往会出现令人难以想象的实力蜕变。哼！区区龙形剑光，顾玄尘，你以为我是祁连空那个废物吗？冥顽不灵！既然你一心求死，我便即刻成全了你！哈哈哈哈哈！不好！你这龙形剑光一旦被六臂力神法相击中，就瞬间被消解了。麻烦！哼！顾玄尘，现在也该从天元阁消失了。小子，小心啊！阁主，这顾玄尘已死，需不需要弟子处理下此处痕迹？不必。丹峰弟子顾玄尘与武神峰峰主祁连空两败俱伤，与此处同归于尽，明白了吗？是。
麻烦通传阁主，丹神风思瑶奉命来见。莫无涯那边，炼制九龙神丹一事可有进展？回阁主，尚未有进展。都这么久了，他还是没有炼制出九龙神丹，该不会是故意的吧？无涯长老应不会如此。况且炼制九龙神丹的确可遇不可求。听说阁主邀请松州各宗长老几日后齐聚天元阁，那无涯长老是不是也该回祭天宗了？是啊，这么一说，趁此机会，莫无涯也该回自己的宗门了。是，来日方长，相信日后咱们天元阁总有机遇再炼制出九龙神丹的。不过，到时候这祭天宗，怕是早已在无上神界不复存在了。其实今日思瑶原本也有一事想要求见宗主。哦，这倒是巧了。看你这担忧的模样，思瑶，是何事啊？阁主，你可还记得古玄尘？哦，是不久前加入缥缈峰的那个弟子吧？昨日在三神峰，天剑师兄自愿立下生死状，以考核之名挑战古师弟，却败于古师弟之手。齐峰主盛怒，欲杀古师弟。当时虽被秦长老阻拦，但今日古师弟却不见踪影。思瑶，你这是何意？阁主，天剑师兄好战，古师弟本无意与其纠缠，可既生死已定，就该愿赌服输。齐峰主昨日在众人面前都这般要置古师弟于死地了，思瑶不得不怀疑古师弟失踪，怕是与齐峰主有关。你说的确有几分道理。再说了，这古玄尘虽只是个新弟子，但天赋过人，我也很是欣赏。此事我会好好处理。谢阁主。阁主，何事？有巡山弟子来报，昨夜瞧见古玄尘和武神峰的人动手了。什么？当真？千真万确，弟子不敢妄言。且弟子方才又去了趟武神峰，才得知齐峰主自昨夜离峰，也至今未归。祁连空也不见了，他究竟在搞什么鬼？阁主，好了，思瑶，我知道你的意思。祁连空身为武神峰峰主，若当真徇私泄愤，我必不会坐视不理。随我走一趟。是。古师弟，怎么了？阁主，你们要做好心理准备。祁连空死了，死中竟还这般可怖。这是怎么一回事？阁主，齐峰主死后，尸首应该被泄愤凌虐过，手段极其残忍。怎么会这样？而且，那几名武神峰弟子也皆已丧命。武玄尘呢？可有下落？此处暂时没有发现他人，不过弟子方才又命人仔细问了一遍那巡山的3人，他们并未瞧见齐峰主对古玄尘出手，不知是不是这7人擅自出手，齐峰主赶来阻拦才……不可能！若是没有授意，武神峰的人怎么敢？思瑶，我知道古玄尘是你们丹峰的人，但齐峰主身为一峰之主，如今死得这般凄惨，而这古玄尘却偏偏下落不明，谁是谁非，你我虽未亲眼所见，但若不是心虚有愧，他又岂会不敢露面？可是，况且南域神会在即，事关各宗门的核心利益，你又如何确定不是有人盯上了我们，指使古玄尘杀我阁中翘楚，扰乱天元阁？指使？放心，我相信此事与你们丹峰无关，毕竟这古玄尘才入门没多久，来历也甚是不清。不过我既是阁主，也不能有所偏颇，为了天元阁，也为了给武峰一个交代。思瑶，对这般手段残忍的人，我们断不能不明不白地将他放过。古公子他深不可测，又与无涯长老相熟，我确实也曾怀疑过他的来历。现在他为何突然消失了？难道真的像宗主说的那样？思瑶，
知道什么，是吗？可若不是古公子，小雪怕是出不了云兽里，师尊的毒也不知何时才能解。丹神峰更是不知要受制于那祁连空多久，我又岂能怀疑古公子？阁主，似瑶不知。哦。阁主，弟子不明白，古玄尘已死，您为何还要命人那样处理祁连空的尸体，还演戏给他看？更何况，您信着思瑶所说的吗？哼，你觉得呢？在此处守夜的人，可发现有何异动？并无。其实他说的是真是假，倒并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古玄尘这小子锋芒太甚，又不可控。哼，倒是得感谢祁连空这个蠢货，易怒无脑。这望烟峰深不见底，早年间接二连三坠崖的弟子长老，皆生不见人，死不见尸，此地才荒废为荒山。他又中了我法相一击，都这么久了，这古玄尘绝无生还可能。哈哈哈哈哈！本座这是参悟了多久？哦，哼，原来如此。没想到本座竟从洛霜江变异法相的天道之力中，参悟出了当初那守山神兵捶打出的符文所含的天道。先前在星辰天机图之内，本座所见的，原来是这样。小子，那洛霜江怕是在他先师的教导下，花上了数月才悟得变异法相中的天道。你竟在坠崖之际触类旁通，才短短几日就悟得了。哈哈，洛霜江本想以他的变异法相杀你，没想到阴差阳错之下，竟助你参悟。若他知道了，怕是胡子都要气歪。哼，让他多活些许时日，已是本座的恩赐，而今日，他的死期也该到了。感谢诸位，为了我们松州的未来，不远万里齐聚我天元阁。南域神会是整个南域修炼界最大的盛会，听闻其余各州的实力又比往年增进了不少，我们松州必须更加谨慎应对。因此，在这届神会正式开始前，我天元阁除了对本阁弟子进行多番试炼，也决定邀请各位宗主长老携参赛弟子前来我天元阁切磋学习。如雪呢？哎，莫师姐刚才还在这儿。这天元阁内不见古公子的身影，也不知道他和爷爷怎么样了。哟，这不是祭天宗的莫如雪吗？啊？你不和祭天宗的人在一起，独自一人在此处干什么？难不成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目的？是那日随祁连空来带走爷爷的天元阁弟子，如今我在天元阁不宜招惹是非。喂，莫如雪，你敢无视我，找死！是谁？今日天元阁邀请各宗门前来，来者皆是客，不得无礼。哼，你们丹神峰也配来管武神峰的事？我是管不着，但若阁主知道你在此生事，你可担得起此责？你，哼！多谢姑娘出手相助。莫姑娘不必多礼，请问莫姑娘的爷爷可是祭天宗无涯长老？你是？莫姑娘放心，我是天元阁丹神峰弟子思瑶，师尊正是丹神峰峰主，与无涯长老有些故交。如今武神峰峰主祁连空已死，我奉阁主之命，正准备带你去见无涯长老。太好了，我可以去见爷爷。对了，可方便问问祁连空是如何死的？还有，思瑶姑娘认识一位叫古玄尘的人吗？古玄尘，这事说来话长，莫姑娘先随我去见无涯长老吧。啊，好。我奉阁主之命，带人来见无涯长老。开门。是。
爷爷呢？不在，这是怎么一回事？哼，不好！喂，你们在干什么？莫姑娘，没用的，这是丹房里的防御结界，连御魂境的长老都奈何不了。而受困之人，若是不能一击破开，使出的天道之力越强，被反噬的也会越狠。什么？思瑶师姐，你知道就好。放心，在这里头安全得很。明日一早，你们便能出来了。你们好大的胆子，竟敢擅自启动丹房内的防御战法！我定要禀明宗主。爷爷呢？你们把我爷爷怎么样了？哈哈哈哈！禀明宗主啊，就是宗主下令将你们困在此处。而过了今日，莫无涯，哦不是整个松州，便都是我们天元阁的天下了。什么？什么人擅闯？当本作者，杀无赦。古玄尘，古公子。古公子，你为何会出现在这里？祁连空死了，宗主他说是你所为的。祁连空自寻死路，死不足惜。至于洛双江，偷袭本座，也该死。古贤琛，爷爷他不知道被天元阁的人带去哪里了，我怕他。是无涯长老让本座来此处。爷爷。是思瑶先前给本座与无涯长老联络的那张符。哦，看来无涯长老早就预料到阁主会设此局，才会不顾自身安危，以血书符通知古公子。爷爷，想逃？不要杀我！公子饶命啊！无涯长老在何处？弟子在附近寻过了，并没有莫师姐的踪迹。唉，这孩子，怎么？是不是出什么事了？是如雪不见了。什么时候的事情？有一会儿了。不过宗主不必太过担心，光天化日的，应该不会出什么大事。这孩子想必是去打听无涯长老的所在了，我再让人去找找。怕是没那么简单。另外，老夫还有一事要宣布，此事与祭天宗有关。洛双江这是要耍什么花招？还望姬宗主可以点个头。洛阁主客气了，不过你这话究竟是何意？还不快请人上来！我没看错吧？这不是祭天宗的莫无涯吗？没错，就是他。可他怎么和天元阁的人在一起？说来，方才姬长风露面的时候，我还奇怪莫无涯可是能炼制出九龙神丹的，如此场面怎么没有一道来？相信大家都知道，无涯长老曾炼制出九龙神丹，因此老夫便派人代表天元阁，邀请他前来切磋交流。想来也是天意，天元阁弟子思瑶顿悟之下，竟也炼制出了九龙神丹。什么？天元阁的弟子也炼制出了九龙神丹？一定是莫无涯传授的，否则一个小小弟子怎么可能这么巧就顿悟了？可从未听说祭天宗还有人能炼制出来，这莫无涯岂不是胳膊肘往外拐了？洛阁主，你究竟想说什么？如今无涯长老在我天元阁生活了一段时间，与我哥弟子颇为投缘。若是他有了新的选择，还望姬宗主不要阻拦。天元阁这是又要挖人呐！这哪是挖人啊？今日当着松州各宗的面儿这么说，这明晃晃在打祭天宗的脸，呛人啊！洛双江，你简直欺人太甚！王长老，哎，王长老误会了，老夫也不是喜欢抢人所难的人。这样吧，何不亲耳听听无涯长老怎么说？无涯长老，你可还想回祭天宗？
若是想回去，我天元阁绝不阻拦。乌鸦长老，接下来就看你的选择了。刚才洛霜将威胁我，给我看的镜中之景李如雪受伤了，也不知道古公子现在有没有找到他。莫无涯怎么不说话呀？莫非他真想入天元阁？正所谓人往高处走，水往低处流。天元阁如今是松州第一势力，有什么可奇怪的？当然，你们在场任何一个门派，若是能吸引到我天元阁的人，他们想转投于你们，我们也绝不阻拦。毕竟强扭的瓜不甜。好，此话当真？谁啊？什么人？大胆！何人敢在此撒野？几日不见，连本座都不认得了。爷爷，玄尘！不，怎么可能？玄尘分明已经坠崖而死了。古玄尘，这名字为何听着如此耳熟？我想起来了，听说先前洛阳城有人一战闻名，且以天阶公爵拜入天元阁，那人便叫古玄尘。可这古玄尘怎么会和祭天宗的女子在一起？太好了，是古公子！爷爷，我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爷爷没事，如雪你怎么样？以后万不可这般冲动来寻我了。快看，莫无涯走向了古玄尘和那祭天宗女子。无涯长老，你这是何意？老夫年事已高，早已习惯了在祭天宗生活，这便是老夫的选择。怎么，洛阁主不会是要反悔吧？叫我看，这位古公子与我们祭天宗颇为投缘，不如就加入祭天宗吧。哈哈哈哈！哦，好，原来如此，看来这古玄尘本就是你们祭天宗的人。我天元阁为了松州的发展，邀请乌鸦长老到阁内炼丹，你们祭天宗居然还派暗探潜入。洛阁主言重了，你既是为了松州，我们祭天宗又怎会派什么暗探？不过是强扭的瓜不甜，这位古小兄弟与我们祭天宗更为投缘罢了。哼！方天剑虽也曾打败过首山神兵，但在我看来，他在天元阁不过如此。你能打败他也不算什么。哼！古玄尘，你背叛天元阁，今日就由我顾长青来清理门户。这是天元阁的镇道天才顾长青吧？据说他的六合阵盘、六道阵法环环相扣，生生相惜，凶险异常，就连我家师尊都不敢轻敌。与阵法师交手，最忌讳的便是个阵法师先行布阵的机会。毕竟一旦被困，面对着阵法师环环相扣的阵法，再想要脱困，那就难上加难。更何况还是面对顾长青这种天才。哼，没错，这古玄尘看来是要为他方才的狂妄付出代价了。哈哈哈，连我的阵法道书都破不开，还没告诉你，我还专门布置了一层空间阵法。简单的说，就是即使你现在粉身碎骨，也插翅难逃。就凭你，哼！今日你还不够格当本座的对手。顾师兄，你怎么样？什么？顾长青的六合阵竟被古玄尘破了？我连他出了什么招都没看清。古玄尘出招了，我怎么感觉他方才分明就没有动啊？能把顾长青伤成这样，这古玄尘有两下子呀！哼，吴公子方才也就使了一成力，岂会将这等小角色放在眼里？这顾玄尘方才分明只使了一成力，便将顾长青伤至如此，且他周身的天道之力似乎更甚几日前了，倒是有趣。爷爷，那陆双真的眼神好古怪，我们要不要提醒下古玄尘？走，如雪，我们先下去。我也许久没和宗主还有汪长老叙旧了。啊，爷爷，可古玄尘他还……你能看出来，古公子自然也能看出来，他心中自有打算。我们若在这儿，反倒碍手碍脚。更何况，虽然不知道是什么原因，但方才那么近，我能感觉到
古公子相较从前，功力又愈发深不可测了。咦？哈哈哈！弟子们终归是年轻气盛，让各位见笑了。如今南域神会在即，各宗门应为一体，何必又闹出什么嫌隙？是吧，姬宗主？哼，这老东西又想玩什么花样？说起来，小谷啊，你这后生颇有天赋，当初何必隐藏身份来我天元阁呢？看来我们之间一定有什么误会。哦，误会？前脚还想杀人灭口，现在倒笑眯眯说是误会。这洛双江才是两副面孔的老狐狸，怕是没少用祁连空借刀杀人呐。哈哈哈，正所谓不打不相识。好了，把老夫准备的东西抬上来。那是什么？不知道啊，看着很沉。打开。修炼之路，人们能记住的，永远都是真正的王者。各位都是青年才俊，因此老夫特准备了这箱宝贝。今日既是切磋，亦是选拔，意在选出最优秀的弟子，激励其令我们松州这次问鼎神会之冠。至于选拔规矩，很简单，抽签2两对决。为节省时间，擂台上2场比赛将同时进行。那是6星的流星镖，我曾在珍宝册上见过。那把刀一看就不是凡品，与我练的回旋斩倒是相契。早便听说天元阁不乏各式珍宝武器，一看果然名不虚传。今日我定要全力以赴。哼，小谷啊，你这等人才若是埋没了，当真是可惜。既然来了，便也应当有资格争取。那晚他竟大难不死，不仅破了我丹房的结界，救出莫如雪，刚刚还废了我阁中弟子武玄尘。这次老夫定不轻易放过你。这些东西，你以为本座看得上吗？哦，那你想要什么？我天元阁未必给不起。不是什么值钱的东西，只是本座恰好对你的这条命颇有些兴趣。我没听错吧？这古玄尘说要洛阁主的命，简直荒唐！他虽有几分能耐，但也太目无尊长，太嚣张了吧！古玄尘，我天元阁岂容你放肆？有种你我便来打一场！哈哈，小子，看来想杀洛双江，你还得解决不少绊脚石啊！哼，本座倒正好还想松松筋骨。既如此，本座便也来凑凑热闹，先陪你们玩一玩。宗主，无涯长老，这段时日委屈你了。形势所迫，宗主也实属无奈。而且在这天元阁中，有陈峰主、思瑶姑娘，还有古公子照拂，老头子我也算不上委屈。无涯长老，你这也算是归队了。说来，如雪你究竟去了哪里？又怎么会和古公子一起来的？宗主，汪长老，如雪擅自离队，回到祭天宗后必好好认罚。只是我实在是担心爷爷，便想打探些消息，